哇，今天的感觉真的是超复杂的，你知道吗？我做了这么多综艺节目啊，这个女人我最大真的爽呆了。跟一群这么年轻的朋友在一起，我不觉得格格不入哦，反正我觉得我学了好多哦。他们懂很多那种护理的方法，哎，我发觉到我没有跟上他们的脚步。还好今天老师们呢真的有教到我很多可以漂白，因为我皮肤比较黑嘛，对不对？你看那黑色素一大堆啦，啊，然后人呢开始慢慢的老了之后呢，就会有更多比较敏感的一些问题会出现，有没有？可是老师们好棒哦，他今天只送了小小的一些招数呢，跟很短的时间呢，就让我发现到其实还是可以把那个身体要保持最佳状态的。所以你们期待吧，再多一两天，你们就会看到更完美的我。让你们更加的羡慕的我。